有些大人喜欢说台湾的年轻人会不会不够有斗志，觉得小确幸这样的生活就足够开心了。可是实际上很多人后来被当成很成功的人，当初也没有怀抱多大的志向吧，就是做自己喜欢做的事。是，你当初做明星之前有觉得自己会这么了不起吗？我当时做明星只是抱着希望可以跟男明星交往，就搞过。没想到后来就越走越顺，可是中间有一段那个低潮期，因为唱片不卖，然后公司也有合约问题，然后就不能再当那个歌手。后来我们就转行去卖衣服，就殊不知衣服一卖，就立刻造成那个大卖的热潮。有吗？没有啊。有，整个丁浩明恋城本来是鬼城，因为我们那个师母进驻之后，人满为患。是鬼？是人。满绕圈圈呢？那你们干嘛回来当明星？因为后来就有人找我主持，没想到就变成主持天后。恭喜！干嘛写我的嘴型啊？反正呢，一开始做某件事情的时候，没有人会真的觉得自己一定变成了不起的人。然后后来做成功之后，就被当成了是范例。结果很多爸爸妈妈就拿这个来教训自己的小孩。可是小孩就会觉得说，如果没有热情的话，硬是锁定很高的目标，大概也不一定能够成功啊。所以，我们今天邀请几位明星来跟我们讲他们当初所想要做的事情，跟后来他们达到的成果。欢迎各位，你们好。这个时候当然会看到天堂五月天的两位团员在这边。温尚义先生，你是怪兽啊？对，我是。你今天是以电影圈的名字出现的吗？对啊。因为好像你演的电影会主打这个名字，是不是？希望因为用本名来演电影，也是希望说大家可以从头认识我在就是在演戏方面的能力。可是刚才我看温尚义，我真的不知道是谁耶。是，你以为是胡琴界的那个吗？温金龙老师。没想到是怪兽。名字比较少曝光嘛，所以你五月天的粉丝是叫得出每一位团员的三个字的全名？不确定，但是大部分，对对对。冠佑贵姓？刘。刘会是林冠，林冠佑，林冠佑比较搭啊。不会啊，林是刘冠佑，我比较顺嘛，罗冠佑，刘。为什么都是 L 开头啊？罗是罗大佑。那石头本名叫什么？石啊，石井堂。石他就比较容易熟头的熟。对，等一下我们会问一下五月天当初开始的时候每个人的遭遇哦。然后今天有一位你的往日好友，你现在已经不来往了，我们后来就闹翻了，是吗？王家谦，听说你落魄的时候 ，S 会拉你出去玩哦。有啊，那时候就他帮忙我很多。真的假的？真的，因为帮忙到你吗？没有这一段啊。就是因为那时候我住桃园啊，对，然后我就常常就是到台北来，然后有时候都住他们家，真的。那么熟，你们两个那么好，曾经非常好，真的非常好。然后我们都会拿衣服给他穿什么的。啊，等一下会聊这件事。然后师母这件就是师母的确真的是那时候造成轰动，的确。不过那个 S 今天有一件事要问你哦。嗯。听说你在记者会说小 S 生孩子是跨过去就有啊？我没有记者会，我的意思说我很羡慕他们，就是说小 S 跨过去就有，怕鬼了。就是过哪里？你被跨过去之后，你就有了孩子。你说我老公跨过我身体吗？对啊，这么强，就是意思就是说很能生的意思，是暗喻我是母猪吗？就是也不是暗喻你是母猪，我就暗喻很多人就是很羡慕他们有这种体质，就是跨过去就有的体质。我老公没有那么轻松跨过去，他也是要这样子把我压成这样。哎哎哎哎哎哎，先不要比，先不要。他们也是一路苦过来的，不用做猪了，不叫苦过来吧。就是过来就好了。有几次就是还是很无聊啊。喂，我不可能每一次都不无聊吧？不是，因为真的是很令人羡慕啊。怎么样？你们是很苦，然后都没有办法，是吗？对啊，因为我是我自己本身体质的关系，所以我就很辛苦，就是用什么姿势，然后桥，然后脚也抬上去，然后倒掉，然后什么都有了。那边有少女，你们可以讲这样什么桥，什么倒掉，你们懂意思吗？不懂。张子晴不是少女啦，但是我还是应该懂啦，姿势嘛，撞球姿势嘛。所以要瞧子晴，你跟你旁边那个佩嘉，你们两个是小朋友吧？我们是同学，同班同学吗？你们两个同年吗？在戏里面啦，哦，戏里面啦。然后黄佩嘉，你是第一次来康熙？对，我第一次来。所以刚才姐姐们这边大聊特聊，你会害羞吗？
还好。黄佩嘉是小朋友吗？看起来像小朋友，但不是小朋友了。你几岁？不小了吧？我们大概同年。你几岁？二六啊，对，我二六。拜托，懂的人可多了。很懂了，我也有说过，还跟他装作好像自己好像局外人的样子。可是很难想象这两个女生也。怎么样？也不要说出那句话比较好。所以大家呢，他们演了一个人生常发生的事情，就是从逆境当中要想办法挣脱出来，然后就更接近自己的梦想了。然后王世贤是这个电影的主角之一嘛？嗯。然后听说你一开始拍戏的时候就把怪兽吓到。哦，对立嘛，所以说就很少跟他。有什么互动？怪兽，你有请教他说怎么演戏是不是？对啊，就是在片场的时候跟世贤哥聊天，他就是会讲蛮多经验。他好聊吗？哦，会哦，会哦。对他，世贤哥印象最深刻是遇到的说爱讲维他命的。是他代言吗？还是有代言是不是？应该不是代言的。他喜欢叫人家吃维他命，为什么？保持嘛，有时候对熬夜拍戏，所以你都吃维他命吗？对啊。综合维他命吗？中药什么免疫汤之类的。今天好多人都是歌手出来的，歌手对，歌手，而且他初期还不是台语。歌手对，是被分派去唱台语。分派，而且你知道吗？双人枕头不是男女对唱的歌曲，是明示啊。他说是他是一个人唱的，最早只有我一个人。那他干嘛叫双人枕头？啊，歌名就叫双人枕头。然后那个时候我唱只是类似啊，比如说很多家唱片公司都很喜欢这首歌。啊，那个时候后来我唱《雪中红》的时候又红了，那红了这种歌。对唱的歌红了之后，就造成市场的一个反应，然后大家觉得就是说要多出一些对唱的歌。雪中红是一开始就是男女对唱，哎对，那后来才把双人枕头又拿去，比如说，罗时丰啊、陈英杰啊他们这样子唱。可是其实那首歌一开始是你独唱的吗？啊对对对对，那很多歌就把它拿来啊剖开男女对唱。那香囊惊告是不是对唱啊？香囊惊告，什么香囊惊告？你有听过吗？向人行到青春娘，青春娘顶左右行。青春娘，那条叫青春。啊，青春娘拍谁？记不着。你是你演泰山吗？我有哎，哇，我演啊，这一部我有演。你演什么狗啊？陈什么？老熊熊熊。大哥，我演一个黑道大哥。黑道大哥陈松勇，用诶，我甲用啊，就是诶，你嘛叫用啊，用啊，用啊，我们两个都用，陈松勇，蔡康永，你是不是有喝酒？我那是腮红啊，啊，你可以一个人这样子活很久，所以我也是要等待逆转胜。你知道你刚刚那一段是没有人搭话，对啊，我们常常这样子。我等待一个 timing。是加千月他的东西很让人错愕吗？没，对，可是也是别拍戏那个青春领开始，而且真的很好笑哎，就是是不是超干的，你不觉得吗？我享受这种干，而且重点哦，他都没有被击垮，真的。不好意思，不好意思。所以你上双人枕头红的时候没有红到你？没有没有没有，那个时候是红到罗时丰吗？对啊，那个时候赚很多钱，唱片很卖。嗯，男女对唱的那个我还好，我就一张唱片3万块啊。所以你有很不甘心吗？还好啦。你当时有试着告诉大家说你才是双人枕头的原唱吗？尽量，尽量出去自我宣传。你说上节目的时候讲还是？上节目也有啦，也有希望主持人能够多帮我 support 一下。那一开始有很难上节目吗？当然，那什么以前的什么双星报喜啊之类的，可是为什么上不了？为什么歌红了人却不能上？不知道，可能宣传不够吧。所以那时候，如果改成双人对唱版，为什么不是你跟某一个女生对唱？唱片公司他们只是把版权卖出去，然后以前的。吉马唱片很大嘛，然后歌手也很多，那是他们有什么吉马大对唱之类的，有一阵子都流行那种对唱的，是他们把它炒起来的。那我也蛮感谢他们把这首歌炒红了，因为可能我自己唱的还是不是怎么红啊。所以如果有那种跨年什么，会邀请你去唱双人枕头吗？那会啊，有一些制作单位会指定，那不就
红了啊，对，然后比如说喜宴也很，所以后来大家怎么知道是你唱的、啊？就多后来就上一些综艺节目啊，然后主持人就会啊原主唱人是谁是谁这样。你说婚礼也会请你去唱《双人枕头》？对啊对啊，所以你唱过婚礼？是、啊，对，结婚的啊，结婚的场子很多。对啊，唱婚礼是怎样啊？就是上去唱完就走吗？没有啊，就是你个人的表演，然后《双人枕头》很好发挥啊，就很甜蜜啊。然后相相对对吧，泥护鬼啊这样子，要讲吉祥话是不是？然后只要唱一首歌就可以走吗？没有啦，最少要三加一啊。3+1，行情是行情啊。三加一大概20分钟，是不是？差不多。所以你那个婚礼也需要唱《刷中王》吗？刷中王有啦。你刚刚刷中王有发音对吗？刷中王。不用那么重，刷中王。不用，你说刷。刷不是刷，是算。算丢昂，算算，开始歪掉了。本来一开始还有点接近的，算丢昂，算丢昂，算丢了 ，OK 了 ，OK。无言了，讲清楚怎么发音，哪一个？算算算算，苏思乌阿算的，没有比较好，厉害厉害。算有昂。文山一关又人在乎金曲奖，小 S 现场超得意。五月天还在乎金曲奖吗？在乎啊。得过几次？已经多到台湾都有入围过金曲奖。真的假的？什么通地秀也入围过金曲奖？最佳 MV 得了吗？没关系，我没有入围过金曲，我也没主持过金曲奖，但你高兴了。我主持过。哇！唱到那一句的时候要怎么唱？啊！有玫瑰刷中红，刷中红。唱的时候就不用说了。刷中刷刷刷刷，你会没有？刷难哦，是不是像“歌”的意思是一样的，有那种“歌”的感觉。刷中红。不用了，不用这个刷不是法文，你不用了。是刷掉啊？是不是刷掉啊？有好多的刷，我也很难解释。你讲的好像是撞到鬼这样，刷刷红啊，所以后来就人家知道你是《双人枕头》跟《雪中红》的，对对，主唱主唱，对对对对对。然后人生就开始转变了。对啊，可是你就转去演戏了吧？有机会嘛？那时候想要红嘛，然后出名啊，然后。就林福地林导演，是他在纸楼里面就翻到我们一些宣传的照片，嗯，报纸啊，他就问他老婆说：“哎，这也像。”然后你尽管不要看，还有一些台语的新人啊，台语新人啊，王世贤，哎，别拍哦，你敢门框吗？要拍伊无？哎，就有这个机会。是第一部戏是什么？草地状元。那就很红啊。那个是他们戏本身就已经很红了，到后来加码的时候才找我去客串。所以这样很高兴啊，就加入一个已经成功的东西啊。对啊，那个时候我们片头片尾又是我跟陈亮莹搭的歌嘛。哪一首？雪中红啊，雪中红。还有为什么？那个时候就搭他们片头片尾的主题曲。你很喜欢《青春里》这首歌？来呀，到青春呀！哎，好听。你唱《青春里》还没有太走音哎。哎呀，我刚一起要刮，喜欢这首歌。开始唱歌的时候，如果去婚礼，不会觉得很屈辱吗？就是底下人可能都在喝酒啊什么。其实我一开始唱的是那个在海产店。海产店。就是那种普通的海产店那种餐厅。有舞台吗？舞台差还没这个椅子高了，差不多。海产店为什么要请歌手唱歌？啊，比如说他儿子结婚啊，然后就请一些台语歌手来唱歌啊。拿助兴，那音响是怎样？就那种手提式的音响。音响就普通，怎么讲？那种音响就。黄家千当歌手的时候是没有唱过婚礼，没有哎，也没唱海产店，没有。可是我有跑过一场工地秀，一场，嗯，为什么只有一场？我记得就一场，那时候可能赶在那个掐，就是没落的时候，因为我也唱过几场，真的假的？数得出来就对了。你到底还有多少事情瞒着我？你工地秀的事跟你们讲过，没有唱过。没落快没落的时候，唱完就走的那种，就是拿现金啊。对对对对，就是那个状况很妙。所以当时如果有婚礼的邀约，也会去唱吧？婚礼
我倒是没唱过。OK。对。所以你当歌手，婚礼不适合他唱吧，因为他那十分钟的恋爱去那边唱不太好。十分钟，还有死了都要爱，这就不太适合。所以你当歌手的时候是你是考试过还是什么？没有没有，我当歌手是因为我在民歌西餐厅唱歌，然后是被赵传发现。赵传哦，所以赵传是你的恩人。对，像赵传这么有名的人，坐在底下听民歌西餐厅的人唱歌，其他顾客不会过去拍照什么的？会，还是会。可是因为那时候其实民歌西餐厅他们的座位有的时候都比较阴暗，嗯，看不出来，看不太出来，所以就是还蛮安全的。可是你知道他在台下听的时候，你有唱的不好吗？没有，我那天唱的超好。所以他就说要签名。没有，因为那一天我自己我当然是很紧张，因为那一天是我自弹自唱。然后因为都是自弹自唱嘛，所以就是很比较可以控制 key 啊什么，你可以转 key 或什么都比较没有问题，所以你可以控制你那天的声音怎么样。然后我记得那一天我唱的那个吕方的那个老情歌，对。然后那时候刘天健，我记得那时候他跟我说他非常喜欢唱那首歌。对，怪兽，你知道他有入围过金曲奖最佳新人？哎呦，新人，嗯。他当然现在不是新人啊，有得吗？没有。你知道那一次我，那一次其实说实在，那个新人奖的那个得奖的方式是，就是会有点尴尬，你知道吗？就是他把所有的新人全部就叫到台上去，然后每一个新人都唱他们当时出片的歌，然后再来发表说得奖的事，然后你就所有的新人就是你这样起码可以唱到你的新歌，对对对，很好，就是万一很紧张唱得很烂，对啊，而且都唱现场，每一个都是要唱现场。同期的是谁？那时候有彭佳慧我，然后点点 DM DM， 嗯，然后另外一个是。彭佳慧跟你一起上现场，那你不是输了？输超惨啊！就是彭佳慧得，就彭佳慧得啊！因为他肺那么大颗，超大颗。可是应该不是平时在现场听现场的打歌吧？没有，因为可是我那时候唱完，然后说得奖的是，然后是彭佳慧，对不对？你知道我们后面就剩下那几个，就是默黯然的离开耶。哦，就直接退，就是默默的退场。你们不是应该装欢乐吗？你们不是应该过去拥抱啊，或者拍手？没有，没有这一拍，因为那时候没有讲说要拥抱，就是没。因为大家都站得很远，很难过去拥抱他。最后一届，五月天，还在乎金曲奖吗？在乎啊，对啊。你们得过几座了？已经多到现在，已经多到不多，真的不多，真的不多。你们现在入围还会高兴吗？会啊。想做有八座吗？还没想起来。因为我们不会去算，不会一直去看去算这样子，所以因为必须要像嘉谦这样只入围过一次才会记得。真的，印象超深，因为就只有一次机会，再也没有。后来就跟金曲奖无关了。对啊，我也有入围过金曲奖哎。真的假的？你们东帝秀也入围过金曲奖最佳 MV， 得了吗？没有，没关系，我没有入围过金曲奖，我也没主持过金曲奖，让你高兴了吗？我主持过，哇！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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转身，我主持金马奖七次。哇！我主持过金钟奖两次，一次是跟你，一次跟我，没有，好像就一次哦。对啊，我知道啊。自从陈汉典加入我们之后，我们就进不了金。哦。你知不知道你害我们再也不能入围金钟奖？因为评审没有那么大的影响。评审一直说这个节目的质感还在，可是就是因为你只要一开口，整个节目就会又低俗。不可能啊！不可能，都是你的评审。这一次电影讲的是撞球圈的事情，是。然后撞球好像是台湾以前大家都玩的东西。对，撞球在台湾是非常非常风行的，而且一直到现在，我们其实。国内大家通常都比较关注棒球啊或者篮球，但实际上撞球的在台湾在世界上真的是非常非常厉害的。所以五月天的逆境是成团的时候的受到冷落吗？我觉得就是应该一般玩音乐或当歌手可能刚开始或者是你正准备要去做这件事情的时候，通常都大家不会看好你，然后也不会觉得说这种事情以后
你现在唱歌，你现在打鼓，你以后会有什么样的成就？都会直接就是说你以后准备当乞丐。你说玩音乐的人都会经历这个吗？对啊，通常都是这样子的。以前大人很喜欢讲这句话，对，而且对一般的家长其实都不会赞成小孩子去做这样子。所以你的家长说出过以后准备当乞丐这句话？我那个时候我父母亲反而比较还蛮特别的，他就是完全依照我们自己的兴趣，他觉得不见得说你一定得要除了念书以外一定要有一个自己的兴趣，所以那个时候他就觉得他也没有，我父母亲也没有逼我说一定要考高中大学一直直升上去，那他就是说你的兴趣在哪里你自己决定这样。这么好，他们没有说出那种什么打鼓能当饭吃吗这种？没有，不会，因为他家饭蛮多的。黄家仙自认生活困苦，找康永小薇子吐槽。因为我一个人没有能力住那个就是太好的地方，而且我是住在西门町哦。你以为你生出来这么大有什么？没有，西门町真好，我们最里面办公室地方。你就是有一点委屈哦。其实都知道冠佑家里有撞球做的事，对，因为他那时候我们在打的时候，他是我们团里面最厉害。当然拍完这部戏就不是了。现在你最厉害了，还没有挑战，什么还好？啊，对，没有没有，我还不知道，还没挑战过。对啊，因为我平常就是一直他在拍这部戏，然后平常我们就是一直还在。所以你爸爸妈妈是那种说，你就算打鼓很穷也没关系，他们自然会搞定你的经济的。他不希望说，比如帮我们选择了哪一条路，后面我会可能会怪父母亲。那他就觉得你反正之后未来你要念高中或者什么，那你就得自己去选择了。对啊，像家谦也是一样，听说你没钱，你当歌手就没钱，都是你爸默默的把钱汇进你的户头去。对啊，因为其实我真的不知道，那后来才知道说奇怪，怎么钱一直用不完。哇塞，你像百宝箱一样，可以借翻一下。所以聊什么逆转胜，就都是爸妈在背后撑过去。因为他们家也是还不错的环境啊，他爸爸是泰国最大的玩具工厂的老板。对，熊乖，最大的。那你？所以你是在演艺圈当公主哦？也不是，我其实那时候也很惨啊。夏克立群，你是爱吗？啊，是真的，他是爱玩具吧？没有没有，因为其实那时候我也是合约的关系，然后就没有办法再出专辑，所以那一段时间，我说实在，我根本不知道我要干嘛哎。然后我真的没有的时候，我当然还是会跟家里面的人开口，就说啊，现在没有钱。那其实所以他比詹子晴有钱很多哎，很多啊，都很多。你饿死的时候是要跟人家借钱才能活？对，因为我以前就是团体，那时候很多人钱都要平均分，然后有时候没工作的时候，我就只能跟其他团员借钱。你开口借的时候好意思吗？因为我是那种借会还的，所以我都会，比如说像我都会跟 Apple 借钱，然后就跟 Apple 说，哎，你可以先借我20000块嘛，我下个月一定会还你这样。然后因为我看起来就是很诚恳的人，所以 Apple 就会相信我，就会借钱给我。可是万一对方给你脸色看怎么办？不会，因为 Apple 也是 OK 借的，就是他比较没有压力，所以你都是一直持续跟他借吗？对，我就是一直借，借了还，借了再还，就不是我跟你借，借了后我去拿来还别人这样。就是因为就是东墙补西墙，对对对，所以一直到后来开始渐渐工作稳定，才可以就是尽量靠自己，不要借钱。对，可是开口借20000，在你们的年纪算不少钱吧？算很多，因为那时候才18、19，是很多的。然后没有遇过你开口就招来白眼的那种？没有，因为可能我的团员人都很好，都很愿意借我。所以那时候需要到20000是要付房租吗？房租，因为我一直都有就是付家里的开销，然后而且因为那时候半工半读的时候，就是还有付学费，对，所以而且那时候像我们以前没有唱过那种工地秀，但是我们唱过牛肉肠，真的，黑社会里面，对，我自己也觉得很神奇，你怎么可能赶得上牛肉肠的时期？牛肉什么时？怎么会牛肉肠早就没了？拜托，你是不是把牛肉店跟牛肉肠？牛肉店开幕，卖牛肉的，就是我们到个乡下，然后车子一打开，卖牛肉不是牛肉肠吗？那不然车子打开里面怎么？一打开，然后就那个屎味道轰上，然后我们就到现场，然后才知道那个
节那个活动是什么牛肉节，然后我们哦，那不是牛肉场吗？这不好笑嘞，香港加大好笑。来看点，来跟他解释什么是牛肉场。牛肉场就是那种会拖的啦，然后警察来会有一些暗号，要唱什么歌？没有，我们没有拖。我们穿很多，所以对啊，牛肉节那只是某个节日，某个节庆啊。所以黄嘉千那时候，你签了约3年，都耗在那边没事干，有痛苦啊，有痛苦，有痛苦，就想说没有钱花不完，不可以这样子塑造这种形象出来。我们今天不是要讲逆转胜吗？一直讲说，你就是每天躺在床上看卡通、跟看漫画、和看电影啊，那个你知道生命有多浪费？那你自己要这样子啊，反正你去领还是有钱啊。你有没有把床从房间搬到客厅，只为了要方便看电视，然后一直躺在上面不动？有，我承认这种行为很……我跟你说，其实那时候我就觉得说，我那一段日子，我的确过得很荒谬，很荒唐。然后因为你也没有门路，你也不知道该怎么办，因为我没有什么社会经验，我第一份工作就是民歌西餐厅，然后我也不知道要去哪里工作。我曾经有一度想说，那干脆去找我爸好了，就是去泰国当公主算了，什么之类的。可是因为你还学泰文什么的啊，什么之类的，对，然后你就会觉得跟嫌麻烦，很麻烦，而且我也不知道我可不可以胜任，所以去当公主不知道可不可以胜任。讲这种话是不是？你以上的谈话都，我其实以上的谈话都惹毛很快了。我其实一直有想很惨的跟大家讲，而且还不愿意努力的学韩文呢。泰文不是不是，因为那时候我有想说去我爸公司工作，搞不好也很惨呢，因为你要跟人家沟通，不见得人家会接受你。怎么样？跟人家沟通就很惨啊？不见得人家会接受你哎。那你爸爸是老板，怎么样？人家都会接受你、啊。你就是懒得学泰文而已。我有一度有学泰文啦，可是就是真的太难。你这样有资格演逆转胜吗？你没有。不是，我没有腻啊，有很腻耶，腻都来腻，你就是哪里腻了？很顺吧？不是，我的腻，你只是有工作跟没工作，可是一直都很顺呢。不要乱腻，不是故事，起码要有一个时刻是拿出剪刀把提款卡剪碎，这样才叫做逆转胜嘛。你连那个时刻都没有啊，不能这样讲。或者是你伴着你的情到处去唱什么的，我跟你说有，我有，就是真的再回去过我。那个民歌西餐厅，这件事刚刚讲。其实我一定要跟大家解释一下，就是说我那时候，还没有出专辑的时候，我真的是在台北自己自力更生。哦，真的哦，提款卡在身边。没有，那时候没有，我那时候是真的就是唱民歌西餐厅，然后自己花自己赚的钱，然后自己付，没有拿。在哪里？在他家。我真的那时候没有拿，我真的没有拿，我那时候是。所以这股志气是哪里来的？那时候就是觉得说我可以靠自己，我那时候是真的，后来就是住在台北。我是后来是因为离开妈妈，离开妈妈，离开爸爸，对，然后就住在台北，然后我去唱民歌西餐厅。你知道那时候我一天我从早上10点。台北的豪宅是吧？哇，他家还不错。我一定要讲我那一段啊！我讲，我知道我要讲哪一段了。终于想到了，你可不可以早点想到啊？我知道，对，我知道我要讲哪一段，因为都是在民歌西餐厅嘛。我知道了。台北豪宅是爸爸买给你住的？没有，哎，没有，你自己租的吗？我租的，爸爸付的租金吗？没有，爸爸买的家具没有，爸爸买电视没有。靠自己去。我那时候我记得真的是靠，而且我那时候因为我一个人没有能力住那个就是太好的地方，而且我是住在西门町哦，我租一间那个。你怎么样？你以为你说住在西门町大家会说啊？没有，西门町很好啊，台湾最有名的观光胜地。你住西门町很委屈哦。我真的很惨的。你没有啊？我有，我那时候我自己没有靠任何。你如果有在西门町陪老人喝茶，那才叫逆境。我告诉你，你有吗？我那时候我有被问我多少钱。
真的一个老人，我走在路上哦。你的逆境就是被一个老人问你多少钱。因为那时候西门町有很多那种就是北北，对，有很多北北，有很多北北，然后他就是。你如果后来有真的去执行这个任务，才叫逆境。我没有，我没有，因为我很矜持。你们冷静，我一定要讲我那一段，我知道我要讲这一段，我知道了，就是我那时候我自己租房子，对对对，然后我没有能力的时候，我跟别人一起分租，对，就是跟别人分租，我这样就比较省钱，对对，所以其实在过程当中，我自己又花钱去买生财工具，就是买一台 keyboard。OK， 然后我买那个琴，我没有花任何人的钱，我是花我自己的钱，然后去买那一台，然后那个就是很期待方便的，而且也不小台，也不小台哦，所以你扛着很累，我扛的我都是这样扛着，有时间吗？那时候年轻，然后就是我扛着去演唱，对，我扛着那一台琴，然后到处去演唱，是搭公车吗？走路，哎呦，那苦了，那苦了，走路。很逆境，所以餐厅跟餐厅之间你都走路，对，因为很近。文商一挑大梁演男主角，五月天团员一起相挺。你不是说他都喝真酒，然后都醉醺醺的演吗？有，我是说没有醉醺醺的，微醺的状态，喉咙有异，就是喝真酒哦，不是用主人的货吗？在五月天的规矩，团员去演了主角，其他团员到时候要包场，一定的嘛，对不对？没有，没有，义气只有那么一点嘛。对，我们都会这样。他今天有一件事是真的可以证明他有度过逆境，就是他愿意扮丑演谐星，那段时间好像。被认为很摆脱玉女形象的那种，好，对，好像有人是很为你不舍，是不是？对，其实那一段期间，我其实就是后来就，是指你跟许孝顺他们合作的时候，常常演女鬼那个，对对，就那一段时间，真的很多女艺人看到我都是抱着同情的眼神看我，她想说你真的很惨，一定要这样子让大家认识你，还是怎么样？然后我其实我心里面有跟他们讲，我说其实我很开心做这个事情，因为那个是。很没有任何包袱，就是完全豁出去，你也不用再盯出一个什么形象。因为以前当玉女，你真的没有大小姐的脾气哦，就是说为了那样子你也要拼了。没有哎，其实那时候小 S 他们都知道说，其实我的个性其实真的不是那种个性很软，我很软，就是不是那种大小姐，就是哎，就是指人家什么我。所以你去演那些搞笑的片段的时候，不觉得自己很委屈？没有，我超开心。对，王世贤，如果那时候你出片出道一阵子，找你去演的是短剧跟闹剧，你演吗？有啊，以前连环炮我也演过啊。真的假的？对啊，被打头吗？只要有机会就。你演过连环炮？你长那么严肃，怎么演连环炮？我只演过一次。离开了另外几个团员，不在一块做事情，心里会慌吗？会，其实会。所以你今天是因为怕一个人才把冠佑拉来的吗？对对对对，其实因为我知道就是要做很多通告嘛，然后我昨天就是跟冠佑说，时间很多，不然。时间很多啊？他就是。好啦，他时间不一定多，因为我不是真的很了解他的生活，就是说，不然是兄弟的，不然停一个。所以冠佑是那种不会给自己找麻烦的人，如果有人叫你演这种你没把握的事，就不要演。对，没有把握我不会去做。所以你觉得他，你有觉得他傻吗？他接这个？没有啊，因为我本来就觉得他那时他说他要接，他想要拍这个，然后我说很好啊，那你中间如果我们就是会觉得他去拍，那我们当然也很感就是。蛮给他鼓励的。那我说你中间如果需要练球啊或什么，我来陪你练手感，这样就是一直要让他在一个状态。那每天比如说他回到录音室，我们一碰面就会问他说，今天拍的怎么样，拍了哪些东西，就是会，我觉得因为这也是算他自己他拍的第一部。可是不会有人劝他说已经是天团了，为什么要跑去当电影圈的新人？不会，我觉得他当得很开心啊。是哦，为什么？你在音乐圈应该被伺候得很好吧？不会啦，也没有伺候的多好。但是我觉得就是，拍电影这件事情，就是
在我实际进入到参与其中的时候，我发现就是有很多很多很有才华的人，对啊，包含就是在场的大家，嗯，所以眼界一下子会开阔很多，就跟音乐圈不一样，对，跟你过去15年做的所有的事情，没有一件事情是一样的，所以不用整天跟五月天的团员腻在一起，有很高兴吗？没有算高兴，那空气清新了一点。其他人还好，冠佑就没有。但是我要说，刚就我觉得冠佑真的很够义气，这样子。你是有问过每个团员，然后只有他愿意陪你来？没有没有，因为他很好讲话，我故意弄他。他会抱怨，他说：“哎呦，干嘛？”对啊，不是因为我有跟他讲，我说不是你们。这个电影你拍了，我今天来很奇怪吧？我就是个旁观者。可是我就其实没有关系嘛，因为他而且冠佑也是个人生没有逆境的人吧？他想要讲一下骨膜炎是他的逆境。哦，没有了，没有，就是很骨膜的意思。骨膜炎，没有了，反正我觉得手痛打鼓打不动是不是？哦，没有，那个时候是脚。脚对，反而不是手。我跟你讲一个厉害的人好了，那个佩嘉，他演了一个月的偶像剧就被换掉了，已经演了，演了，这样有没有逆境？这个很惨哎，换掉，拍了一个月，而且是有名的戏耶，最近蛮有名的戏，对，现在正在播，哪一出？哎，要讲吗？可以啊，巷弄里的那间书店，李威、谢欣颖，所以你本来是演谢欣颖的角色，对。演了一个，拍了一个多月，然后后来剧组怎么跟你说？就是先停工，然后就说一开始是说要调整摄影组，然后后来呢调整了2天之后，又变成说要调整灯光组，又调整了2天之后，就一直在等，想说到底什么时候要再开始拍，然后后来才告诉我说，因为他们剧本想要做调整，角色要做调整，所以就忍痛把我换掉。你现在自己在家有看这个戏吗？我一开始有看，因为我想看是不是我的表演跟跟现在女主角有什么不一样的地方。可能真的角色上面全是有不一样的想法了。嗯。所以你现在已经释怀了，释怀了，释怀了。那就是连续剧是不是？对，连续剧。偶像剧啊。嗯。所以这次演电影的时候有心里有阴影，会不会被换吗？其实真的有时候会有这个念头闪过，但是我觉得也还好，就是你只要怪兽耍脾气就会把你换掉。哦，不会吧？他演得很好哎，那他怎么会被另外一个戏换掉？不是我说他在这部戏演得很好啊，而且很自然，然后又很符合他整个状况。可是我不是很了解为什么被换掉，你演得很好哎。我真的也不是很了解。对啊，所以我还蛮啊，真的啊，对，你演得很好哎，他好逆境哦，对啊，演那么好，各位朋友，最逆境的真的是你，逆境，而且才是逆境的故事啊。哎，不过如果演一个月，然后又领到片酬，这样就不会太逆境。哎，你有后来有领钱吗？后来有领到赔偿金，那就好啦。你是不是入围过金马奖最佳新人？对。保密恰恰 ，OK， 所以你也算是有资历的人呐、啊。你演的很，怎么你把过他吗？没有，不要乱讲。那你刚才干嘛跟他相认？就是说那个电影这样。你到现在才知道他是那个女主角是不是？是不是双胞胎还是？对对对，一个人演两个角色啊，对对对，很厉害。你有看那部电影吗？对，有印象，有印象。我不太懂，因为你在电影圈也不是完全的新人啦。嗯，可能在电视剧上面。我可能还是不太一样吧。OK， 所以这次演电影的时候，跟这些其实不是常常演电影的人合作，像怪兽就没有演过啊。可是怪兽哥非常认真哎。认真跟演得好是两件事。他认真到，你不是说他都喝真酒，然后都醉醺醺的演吗？没有，你有喝真啊，你都我是说没有醉醺醺的。微醺的状态，喉咙优异，就是一个开心的感觉。不是讲主人的好吗？讲主人，我没跟你饮酒啊。没有，就是剧情理解错误，角色要喝酒你就喝真酒。对啊，对啊，剧情要。对啊，剧情要我。那你万一喝醉呢？幸好都没事。因为他说你虽然微醺，可是台词都还记得。我反而觉得会喝的，然后。演一个酒鬼，那是一件很幸福的事情。哦，因为清醒要演酒鬼很痛苦。然后喝了酒会很放松，
那反而戏每一块皮肤神经你就会很放松很自然。怪兽的角色是酒鬼，对，是一个落魄已经放弃自己人生的一个自我放逐，对，自我放逐。所以照五月天的规矩，团员去演了主角，其他团员到时候要包场吗？一定的嘛，对不对？朋友，朋友，义气只有那么一点嘛。没有，对，我们都会这样。团员各自做其他的事，是不用互相管对方在干嘛的。哎，对，因为石头拍戏的时候，你们也没有在理他吗？对，因为而且石头这一次，因为他还蛮，他需要入戏，他正在努力的拍一个就是比较悲惨的故事这样子。对，所以他需要入戏，他也有讲过说希望大家不要来。所以五月天的团员们爱演戏的是你跟石头，是不是？对，石头是很早就表达出兴趣，但是我是在这一次的经验里面真的觉得。然后另外几位是不演，玛莎感觉也蛮适合的啊。玛莎哦，玛莎比较像是做电影的幕后，对 ，OK， 对，因为他从以前在高中的时候，他的志向其实是当导演。哦，真的？对对。然后冠佑不演，就是因为我觉得好像没有很有把握就。就会你的脸也不适合在电影里面出现啊。真的吗？演师爷不行吗？我觉得也没有，我觉得他很适合演那种就是看起来很乖，可是他就是那种恐怖情人的那种。哦，他其实适合演那种惹到他就会打人，因为他就是前面都看不出来啊，就前面都是他没有任何预兆，然后就是很正常，然后最后就是变态的时候就很可怕。因为你变态的脸应该也是很吓人。对，我看过，对不对？所以你如果要选一个非不是打鼓的事情要做的话，你要做什么？他们的闲暇时间去演戏，你想干嘛？做不会啊，冠佑一直演得蛮好啊，演一个鼓手演了15年。我不晓得我会有想要去，就是类似像运动员那样，因为我还其实这一阵子还蛮喜欢是哦运动。你说哪一种类型？你说参加三铁、比如说棒球啊，棒球，对，我非常喜欢棒球。你会打哦？会啊。底下中间那个女生的脸是谁的脸？哎，佩佳，很不像哎。对啊，所以就是造型不太是你是你吗？对，是我。不是不是你不知道别人主角。我确定就是我。又换的。你现在晒黑？对，我现在晒黑，然后发型不太一样。OK， 好，逆转胜的预告片。OK。要做足够根本就无用嘛。结束之后把救援装备放好，解散。谢谢队长。我不需要监护人，你不要讲家庭。因为你现在未成年，所以我不要。对呀，子女却很想他。那你注意一下个人卫生好不好？好。你们在干嘛？收房子啦，干嘛？超大的国际比赛哦，而且冠军奖金超高的。你以前不是球王吗？那你教我就好。说话你太僵硬了。这样要快，要狠。是对面新店，我叫 Olay。快去把外面钱给收回来。谢霜风回来了，觉得我很麻烦就走啊。对，我就是废物，蛮有爆发力的耶。所以你们俩的关系是什么？叔叔，对，叔侄，对。然后，所以你没有爱情戏吗？有，对。但不是跟我，跟侄女，对，跟黄家千。有另外一个饰演我的亲人的。OK， 对，看起来很热血，也有亲吻戏，有亲吻戏啊，但是碍于尺度的关系，所以亲吻戏的尺度不能再高级不？不是啊，不是，就是电影里面哦，不能露太多。好，所以虽然那个今天逆境听起来还好嘛，对不对？可是符合一般人生活啦，一般人没有那么逆境了。是，哎，可是电影里面是没有詹子晴吗？有，我在后面举的牌子还没看到。没有。还有转枪的我也在里面啊。没有。
那你一定要看那个，一定要去戏院看，就会看到我了。看大荧幕就有。而且我很多我想这部电影就是你的逆境。好，希望电影成功，谢谢，谢谢。